西藏的血葬了10道火焰，献给西藏烈士的合唱颂歌。在雪域高原，群山巍然，颂里一声祈祷仍在大地回响。为了每一位献出生命的灵魂，他们的希望超越了死亡，依然长存。171道火焰在风雨之中依然燃烧，纵然身躯化作灰烬，他们的勇气永远不灭。171颗心汇聚成同一个声音，他们为西藏奉献了一切，只愿自由永远延续。他们是僧人，他们是尼姑，他们是父亲，他们是母亲，他们是女儿，他们是儿子。不是为了仇恨，不是为了报复，而是为了真理、尊严与希望。他们的牺牲化作一声祈祷，世界永远无法忘记。让歌声飞向天空，让群山听见我们的呼唤。他们的牺牲永不褪色，他们的名字永不消失。愿西藏的旗帜高高飘扬，愿慈悲引领我们的道路，直到西藏重获自由。他们的精神始终与我们同行。今天我们铭记每一位烈士，每一个名字，每一个家庭，每一次牺牲。今天我们也向烈士让zen落嘎，最崇高的敬意，他的勇气成为西藏历史中有一道不灭的火焰。升起吧，升起吧，西藏的火焰永远闪耀，升起吧，升起吧，西藏的希望永远长存。从每一座山谷，从每一座高山，从每一颗心灵，我们共同歌唱。171道火焰171的梦想，一个民族更加坚定，更加团结。你们的牺牲不是终点，而是我们誓言的开始。我们将传承你们的梦想。